Hello， 大家好，我是翔林，欢迎来到《饥饿杀世界》。那这款游戏以前好像在手机上面是有推出的嘛，不过最近呢，它推出了这个 PS4 的版本。那我之前有刚刚有稍微玩了那么一下下哦，那我发现这游戏其实还蛮有趣的啦。它虽然跟我们之前玩的很多游戏差不多，就是在海里面，对吧？你选一只鲨鱼，这边有各式各样的鲨鱼，然后你选一只鲨鱼，然后你就把里面的东西该吃的都吃一吃，可是它不会像我们之前玩的那一些，就是体型一直不断的胀大，不断的胀大这样子哦。取而代之的是，它有其他的一些挑战性在什么的。那这边各式各样的鲨鱼咧，当然很明显的都有一堆绝对是不存在于这个世界上的鲨鱼吧，对不对？世界上鲨这个长得像尼斯湖水怪的，对吧？一些这个。他嘴巴前面是不是有锯子之类的？所以后面这一堆鲨鱼呢，我们都是要慢慢的去解锁的。那这些呢，是一些我们可以穿在身上的装备的东西。像我现在可以使用的只有鼠鲨，对不对？然后我们可以装备什么草裙啊，或者是装备这个游客围裙啊。游客围裙是我刚刚才解锁的。那这是尾巴的部分。那当然在这个鳍的部分，对不对？也有其他的，但是目前都没有解锁。还有背鳍的部分。那目前还可以看到说，我们鼠鲨呢有任务。总共有十个任务，那我已经完成了五个任务了。我刚刚就跑了那么一趟哦。那其实每一个鲨鱼，我刚刚有看它的说明是说，每一个鲨鱼都有十个这个单独的任务这样子。那我们就先用现在的装备点进来看一下哦。那我们在这里面的话呢，其实是有这一些地方是可以解锁的吧，这些地图哦。那我们就是要在同一个地图里面吧，然后逛吧。它那个地图里面其实还有蛮多可以去解锁的地方啦。所以我们右边呢就可以看到我们的任务啦，寻找青鲨，找到五块化石来解开大青鲨。所以大青鲨我得去找他们的化石，那我已经找到两个，所以还有三个。然后吃掉十个鸟类哦，了解，我还要吃十个鸟类才行啊。五只搁浅海龟 ，OK。游客围裙存活四分钟哦，游客围裙是我刚刚才解锁的东西。OK， 所以它确实啊有一些任务呢，我们第一趟是绝对无法完成的，因为我第一趟绝对没有游客围裙可以穿，我是刚刚玩完第一趟才解锁的，然后还要找到一次藏宝箱，所以大概知道就好了。那所以说我们的下面这边有写到我们的经验值现在是多少嘛？那700的时候好像可以解锁一个什么东西， 1000的时候好像是可以解锁新的地图吧，大概是这样子哦。所以我们直接就点进去来游玩一下。它这个载入是比较久一点，不过我们一开始呢，反正也是一样，我就是进来大吃特吃，然后马上就可以有人可以吃了。那当然我们是可以，还要慢慢的去咬它才行的哦。哦，为什么会有一个特写？好神奇啊，居然会有特写，然后鸟就在这上面而已。其实，哦耶。那右上角呢有我们的生命啊，生命是会随着时间经过不断的在减少的、啊，所以我们要一直不断的吃东西，所以那个生命应该也可以算是看成一个饱食度吧。然后还有爆发这个东西哦。爆发的话，其实就是我们的一个怎么讲，一个体力而已吧。所以我得按一个加速键哦，然后冲上去。哎，这些不都是鸟吗？我吃十个了没有？我应该是吃了十个了吧，对不对？然后我们按一下这一个三角形按键的话，哦，现在还没有什么地图我可以看的是吗 ？OK， 哦，其实我自己就超像鸟的啦，有没有？我应该已经吃了十只鸟了吧？刚刚有说什么我那个吗？完成了那个吃鸟的任务吗？有吃了十个鸟类了，有了鸡翅膀那个有了，再来是搁浅海龟的话，等一下，我是不是可以？哦哦，海龟都在这上面，我到底是鲨鱼还是鳄鱼？还有人，你想逃跑是不是？鲨鱼上岸了，鲨鱼在岸上动起来了，咬！Oh my god！ 哇塞！等一下，我到底是会飞还是怎样？大家看我这个像是会飞一样，那边有飞机哎！哦，这是什么鸟 ？Oh my god， 怎么搞的？然后我要先让我的体力了。哎，这是什么？会发光的，吃一下。太好了，耶、yeah, ！哦，太好了哦，营养指数100%是吗？好了，那我想我们还是尽量的看要不要往下面走之类的吧，对不对？上面的鸟应该是吃的差不多了，我们吃看下面的鱼，对不对？这边有鬼头刀哦，这边有其他鲨鱼，大家看到没有？其实其他鲨鱼是确实是会来咬我的，然后我也没有办法说一次就被它把它给就是完全的就是咬掉，我有时候可能要就是咬它好几次。那这边还是说需要更大的鲨鱼嘛，所以就是说现阶段我们这个鲨鱼呢，可能真的是有某些东西呢确实是吃不掉的。哎，这边有潜水员，大家有没有注意到他潜水员手上是有拿着一把小匕首的？它是可以插我的、哦，哎呦哎喂，金币冲刺，大概就是这个时候吧。我去狂吃一些这些鱼的话，我可以得到比较多的那个金币啦。
但是金币冲刺的时间好像很短吧？哎，这边有人了，我们赶紧咬一下。所以啊，他捅我一刀，该死的鲜肉大餐，吃人就对了。上面还有一些螃蟹啊，可以吃。所以这游戏呢，毫无疑问也是一个相当舒压的游戏，对吧？而且一趟游玩的时间哦，我这一次要玩四分钟，对吧？我才能够完成那一个任务。他有说有一个四分 ，Oh my god！ 又有一个潜水员在这里咬就对了，不管你那么多的。继续。那宝箱，我、哦、找到宝箱了。我才在想宝箱是不是在底部，结果就找到宝箱了，太好了。啊，所以说现在出现的这个是什么？找到地图哦，这么大的海龟哦，我吃不掉哎、欸，是不是？需要更大的鲨鱼，我确实吃不掉哦。这是什么？这是那个狮子鱼，我刚被狮子鱼插了好几下，哎呦喂、欸，哦，好危险哦。所以下面真的超危险的，这边这一个人是怎样？全身是黄金的哎、欸，所以吃它应该是有金币吧？我在猜，然后而且应该是超级补的，不然的话我自己的生命好像都会受到一点威胁了，有没有？只可惜这些海龟我还吃不了，他说需要更大的鲨鱼才行。那也不知道说更大的鲨鱼我还需不需要攻击它啦，像我刚刚就是有点类似在攻击的感觉嘛。那如果更大的鲨鱼我不知道还要不要攻击，或者说它直接就可以把它给咬掉了呢？最高得分现在来到了最高得分，哎，这个我是不是找到了什么？哎，又有金币冲刺了，我刚刚是不是找到一个化石了？金币冲刺，吃就对了，吃就对了，哇，好多，哎，这是不是化石？我不知道，哎，这是什么？我可以咬它，哎，但是这只是什么东西？咬掉了，我不知道它是什么。他要我找到地图，哦，这边好像是逆流而行，所以这边我们可能没有办法像这样过去，对不对？哦，所以我们要找到地图，因为这个地图呢，好像就是那个在，就是显示我们这一个海域的一张地图了，我们要找到它才行哦。哦，这边居然可以钻过来，我们这边东西可以吃吗？可以吃，可以吃。刚刚好像也吃到什么宝石一样。哦，这边有很多的这个鲨鱼，所以我可能会死在这里面，对不对？要小心一点，要小心一点！这边有这么多的鲨鱼，这个算是一个隐藏的地方吧？居然就莫名其妙被我闯进来了，吃掉，吃掉，太好了！但是这边有这个家伙在，我吃不掉吗？需要更大的鲨鱼才吃掉那一个家伙。没关系，没关系，我们现在这里面把能吃的东西都吃了，然后就离开了吧。哦，这边有比较大的螃蟹，我是吃不掉的。所以其实我现在这个鲨鱼呢，真的算是还蛮弱的，毕竟也是真的是完全就是第一个鲨鱼嘛。那这边还有狮子鱼，是吃不掉的嘛？然后这边还有水雷哦。我之前第一次玩的时候确实是撞上去，然后它就爆炸了，然后我的血量会掉很多，所以尽量能不要被它撞到就不要撞到了吧。那这个东西我能吃吗？需要更大的鲨鱼，该死，我们有好多东西不能吃哦，我好不甘心啊。然后这边的话呢，就是说它算是限制了吧，这边需要更大的鲨鱼，然后我们可以把它撞破才能够那个到达那个另外一个地方去哦。所以不会吧，地图不会在另外一个地方吧，我觉得地图不会在另外一个地方，那就很有可能也是在这一些什么，我还不知道啊，我被咬得好惨啊，天啊，所以在这边会一直被咬、欸、我可能会死在这里，极度有可能在这边被咬得好惨，所以我吃不掉他们吗？可以的吧，吃吃吃吃吃吃，吃他们就对了，吃就对了，哦，好险，吃他们应该可以稍微把血给补回来一点，好，很好，但是那边有一些炸弹呢、啊。这个水雷我们千万不要去碰啊，好可怕呀、欸、不过我只要狂吃的话生命值可以补回来的，但是也会被他们狂咬啊，这边好危险的海域啊，哦哦，我的天啊，像以前要是能够长得超级大的我才不会害怕他们这些东西就啊，那是不过这样子超有一种挑战性的感觉，有没有？我又快要拼死了，刚才我应该先远离一下这个地方的，对，吃一些其他我可以那个欺负的鱼就可以，而且哎、欸、哦哦，这边怎么搞的，我居然死在这里了，我被那个东西插到死在这里了，所以这边算是一个水流可以让我们冲出来，然后下面有一个宝箱哦，我现在鼠杀的任务已经完全完成了，不过不管怎么样我们这一张地图呢还是有一些地方呢没有探索到，对吧？但是我们应该是解锁了某个鲨鱼出来了，有了，有了，新的鲨鱼大青鲨出来了，没有错。而且其实应该不需要再选鼠鲨吧？我们来看一下他们的这个哦，它的咬力只有34哎、欸，它的咬力有44哎、欸，但是爆发哦，它也比较低哎、欸，所以它是哦，因为它等级比较高，它等级8，所以它各项能力值其实都有升上去了。看起来大青鲨好像没什么大不了的，对不对？不过我们还是得用大青鲨，因为后面有说嘛，完成对，诶，长尾鲨的，诶。好像并没有说要完成大青鲨什么东西的、哦，没关系，因为大青鲨我们有10个任务要完成，我相信应该也都可以解锁一些什么东西的嘛。那我们这边我现在有2619，我得看一下，有没有这个是绅士套组，
获得 2% 的额外金币，购买这个好了，购买它，然后装备一下。哎，等一下，我先装备一下。所以说，大家看，我这边装备就有鼻孔好像被毛给塞住了，好奇怪的装扮啊！这边也可以购买嘛？哦，生命值耗尽速度降低 1%， 好，可以，买一下这个，买一下这个，然后装备它一下，对，装备就对了。所以是装备在差不多下巴的位置那边，还蛮有趣的嘛。大青纱，那我们应该有其他的，像这个都可以装备一下，对吧？生存奖励可以加2%，好，可以，就装备它。看样子好像没有其他的东西可以装备了吧？那我们来看一下哦，吃掉100个热带鱼，单场行驶1500公尺，穿戴花圈存活6分钟。但我现在好像没有花圈吧？是的，我现在并没有花圈哦，所以它有一些任务真的是我们还得再去解锁更多的东西之后才会有的吧。那这些东西我们暂时呢先不要去看太多，对不对？哦，我们这边还是得找到地图，所以我们刚刚确实还是没有找到地图的。那我一开始等级好像很低嘛，所以应该好危险的吧。来，我们先咬一个人，管他那么多的，对吧？咬了然后一定会被他逃掉的，但是后面也可以把你吃掉。哎，好，太好了，咬咬咬，哇，这个特写我喜欢，我喜欢你在逃啊，你咬掉就对，咬掉就对，让我们知道这个上面应该是有什么海，这海龟怎么变大只了？哦，有大有小了，原来如此。那我们就继续往前面滚吧。哎，这个你干嘛？他不知道有一个鲨鱼朝着他靠近了吗？还在那边跳体操，这边有个黄金人的，有没有？哇塞，这个根本是鳄鱼了吧？这哪叫什么鲨鱼啊？这边有宝箱哎，但是。宝箱里面是不是不会有那个什么地图啊？所以我到现在的话还是要去设法看看哪边才可以找到地图咯。好，所以我们这边呢又有一个，哎，你想要拿刀捅我吗？没那么容易哦。我在咬它的时候生命值也会不断的就自动恢复啦，所以不用把它给吃掉，咬它本身就可以恢复我的生命值了。哎，这边是那个多利鱼，哎，这个我吃不掉吗？这个我能不能吃啊？美味螃蟹可以吗？我不知道，这比较大只的，不行不行，我被咬了，我快死了吧。为了确定我能不能吃它，看来不行。我现在这个呢都还算是那种体型最小的吧，至少跟刚刚那个都一样，跟那个鼠鲨一样，所以体型都是超小的这种。哦，我的天啊，我总觉得很有必要就是生那个把其他比较大只的鲨鱼给解锁出来了。我刚才看啊，好像是有那个什么那个僵尸鲨啊什么的，那些很特别的一些鲨鱼在，还蛮有意思的吧。好，我们都会吃螃蟹，太好了，营养的螃蟹，舒压哦，不行，碰到那个就真的会那个，哎，生命值会掉的超快的，不能碰到那个东西。这边倒是可以吃宝石鱼，吃的就是哦，这边是那个，哎，不过这边有大量的鱼群过来了，所以我们可以绕一下，因为之前有看到说这个应该就是那个我们之前有去过的那个地方，然后我刚才最后死掉的那边就是刚刚那边吧。哦，天啊，我就是一直被那个咬到，很好，但是这边吃掉就对了，吃掉就对了，啊，他又来咬我了。好过分啊！宝石鱼，宝石鱼，太好了，继续继续啊！他怎么又来了？他又吃不掉我，他还夹我干什么？他为什么要夹我？他又吃不掉我！天哪！我只是要吃这一个黄金鲨而已，好吗？居然敢逃啊！我被他咬了，可恶！你以为你斗得赢我吗？金币冲刺，但是没有更多的哦，这边有更多的鲨鱼了。哦，看来应该是随着我存活的时间越久，恐怖的东西就会越来越出来吧。这边居然有河豚，什么河豚居然插得了，哎呦喂啊，河豚居然插得了我、啊、这边又有了啊，我碰到水雷会爆炸，但是他们碰到却不会爆炸，太不公平了吧。大家看，他碰到水雷不爆炸的，太不公平了，这个是干嘛？可我现在主要有个重点是什么呢？我的等级其实超低的，对，我的等级其实很低，所以还蛮容易就会死掉的，不过没关系。好，而且还有一个最重要的是要先找到地图吧，没有地图的话就很难记忆说那个什么地方在哪，诶，怎么地图在这里而已。所以它这个东西呢真的是有的时候藏得很简单，有的时候又藏得真的是很远就对了。所以这就是我们现在的地图嘛，那我们是真的是从最左边的最左上角这边来的耶。那它有画一些什么莫名其妙的地方或者是怎么回事？这些画的东西到底是一个什么状况啊？不过我应该哦，我有很多地方还去不了，对不对？对，好像有些地方我们得撞破才能过去，但是那些要更大的鲨鱼才撞得破的，
所以我在想，我能够目前能够去的地方还真的算是很有限就是了。好，那就了解了。我们再看一次，现在人在这里，鱼在这里，然后继续往下，我看看会发生什么事情。好了，这边有多利鱼，来，我们继续往下，生命只会慢慢的消耗，所以还是得不断的要吃东西啊。鬼头刀来，鬼头刀，还有这些螃蟹吃了就对了。我感觉我这种鲨鱼好像就是一直待在上面就好了耶。虽然我觉得上面应该到时候也是一堆麻烦吧。这边有那个箱子，所以它是不是箱子每一次的位置也都不一样啊？就变成说每一次呢，你都还是得要去那个各个地方跑一跑了。哇，天哪，这好大的，好大的炸弹！哎呀，没关系，想干什么？想干什么？这边转不过去，所以我们看一下。对，所以那边画起来像碎裂的石头的东西，都是我们可以要撞开的地方。但我现在都是撞不开的，所以我们继续往下。然后呢，这个地方我们就有。可以绕过去了，对，我们知道是要往上面来嘛，就可以吃到很多东西了。刚才好像差一点点就要撞到炸弹了，对不对？是我的运气实在太好了，没有冲上去。那现在好像也没有出现什么更多我可以解锁的东西吗？暂时，好，可以，没关系。总而言之，我们不用管那些解锁什么了，对吧？何必一定要管呢？我们像现在这个样子，不是更哇？我怎么咬它咬得那么快啊？哦，因为现在是无敌状态，现在是无敌状态，这才是重点。然后爆发的部分，我可以拼命的冲就对了，很好。所以金币冲刺的状态之下，我超无敌的，应该是什么都吃得掉的吗？但是应该也还是无法撞开那些地方。Oh my god！ 我刚才好像又被那个狮子鱼给刺到了一下，好可怕、啊。我们再看一下地图哦，这边我们能够去的范围真的很有限了。现在这样看起来的话，好，了解了，了解了。这样也好啦，这样我们就不用说自己探索太多太多的地方了，对吧？这样反而说他就在告诉你，你就只要探索这一些地方就可以了，对吧？生存奖励已提高，所以是两分钟过后就有了，然后大概就会开始出现一些比较危险的家伙了吧。刚刚看好像是四分钟过后，也许最可怕的家伙就开始出来，但是这边是不是真的待上面比较好啊？上面都是一些很容易吃掉的东西哦，不一定，不一定。居然还给我出现了那个，来，想逃跑啊？你还逃跑成功？没那回事。Yes。这边过去是什么？火山口那边，但是现在应该没有必要吧？你干什么？他刚刚是在跟我打招呼吗？你敢摸我的头？我告诉你，这种事情你都敢做，不是在闹着玩吗？这是什么瓶中戏吗？你的朋友在我们手上，我们的海洋探员抓住他并关在海洋各个角落。哦，打败短小精悍的海豚公子，你这边有血吗？有，在下面那边。哦，所以我有，意思就是我只要完成这个任务的话，应该有更多可以解锁的吧？哎呦喂，哎呦喂，可是我一直被他咬，被他咬的时候，我得先逃离，才有办法那个再回头过来咬他、哦。就跟他一样啊、哦！太好，金币冲刺又来了，我现在应该是超级无敌的吧？但是不能吃的东西还是一样不能吃哦。那是我们先把它撞破好了，以免我到时候自己又不小心撞到它，对吧？这边你想逃吗你？哎呀，他咬我，快闪！我觉得这游戏，超有趣真的。这玩起来其实也是超级舒压的，只是也是会被咬就是了啦。反咬回去就对。哎呦喂，哎呦喂，哎呦喂，怎么会有两只鲨鱼的？刚才那一只是哪一只啊？不是这只吧？是这一只快死的。对，有一只快死了，他已经死了。再来就是你了，休想逃离！我跟你说，被逃掉了150。其实好像，其实好像没有特别的那个多就是他的那个分数什么的，还不如吃小小的这几只哦。所以我看一下哦，我已经远离了，所以要继续再回来一下。我等一下生命值快没了，糟糕了！生命值是不是越降越多啊？我感觉我生命只要越降越多等等，先吃这两个，啊，然后那个会来夹我，像龙虾一样的东西，可恶！我现在的生命值，等等，我现在生命值出问题了，我可能会死在这里。我们还要跟谁对打、啊？根本打不过了，好吗？没关系，打打看。等一下，我先吃一下旁边的东西好了。太好了，生命值现在稍微回来一点了。这好像，这是 U， 不知道解锁什么。来，我们趁他远离的时候咬一下他。对，对，咬就对了，咬。我也可以补充一点我的生命值，咬回去可以了，生命值全满，几乎太好了。看来要打败这一堆海豚应该也是简单的，简单的事情啊。可恶，他们会逃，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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会逃是吗？会逃是吗？来啊，这个也算是有一点像是什么打 BOSS 战的吧。
还有饥饿中这边好像有东西，不对不对，有螃蟹，有螃蟹，先吃一下。可恶，吃，赶紧吃，赶紧吃，再吃再吃，把它给吃掉。对了 ，OK， 生命值又恢复了。所以其实吃它们比较重要一点。然后还有一点是，随着时间经过越久，好像我的生命值是不是掉得越快啊？为什么我总感觉我的生命值要越掉越快啊？然后现在有一个重点来了，我要怎么摧毁这个笼子啊？爆发并破坏，要爆发 ，OK， 太好了，太好了，我解开了这只鲨鱼了，又解开一只了。使用长尾鲨就可以摧毁那个更多的骨头障碍了，所以这一只新的长尾鲨应该算是就是体力那个什么讲体能体型比较大一点的吧？太好了，就这样子，那就应该是说我们要到新的地区去喽。对，我们要到新的地区去，也许才有办法在什么解锁更多的东西出来吗？总而言之，我们这边的东西都可以先狂吃一下了，但是这边的每一只鲨鱼都会来咬我啊！不啦，这不是鲨鱼啊，这些不知道是什么啦，它也没血，这是什么？啊！最后被水雷给炸死了，不过没关系，我们解锁重点应该是用它来解锁这个长尾鲨吧。那这个大青鲨本身好像它的等级没有办法说很提升很快，提升好像都挺慢的这样子。啊哈！解锁出来了，长尾鲨为什么是翻白眼的？这长尾鲨翻白眼呢、欸？这个，但是它的体型绝对比较大，而且我看它的咬力有比它还高。爆发目前没有它高，可是因为它的等级本来比较低嘛，生命值又比较高，所以它的话用起来应该绝对会比较好了。那以上呢就是我们今天这一集《饥饿的鲨鱼》，感谢大家的收看。如果你们喜欢这个游戏，希望能够看到我做更多的话呢，欢迎在下面留言跟我说一下，并且点下一个喜欢哦。那期待我们下一回再相见了，大家拜拜。